各位长官、各位贵宾以及各位敬爱的家长，所有关心南投国中的好朋友，谢谢大家，也祝福南投国中102年我们的运动会顺利成功。今天最重要的是我们共同为南投国中的永续、为南投国中的前瞻、为南投地方整体的发展，我们为教育来努力。首先我们来恭读副总统的贺电。副总统贺电：华总二荣副10212023号，南投县立南投国民中学代校长国华，张家长会长国堂，全体教职员生暨与会人士恭见。新闻定于本挂号102年12月27日举行102学年度校庆运动会，暨舞文弄墨、风华再现、校游回娘家系列活动，特电申贺。长期以来，贵校积极培植五育并重学职，导引规律运动习惯，推展优质阅读计划，深化乡土人文教学，卓育芬芳，书植家门。暨此敬祝活动顺利成功，诸君平安如意，无敦义贺中华民国102年12月24日，恭读完毕。好，那同学们，等我介绍长官贵宾之后，再请各位来就座。那校长讲的话也就在这里结束了，啊，因为我们等一下10点还有一个校友回南家的活动，啊，会是南投国中传承永续的一个很重要的时刻。今天的活动，我首先要很感谢所有学区国小，包括彰新国小、彰和国小、乔建国小、平和国小、康寿国小，谢谢我们学区，包括南投国小，还有很多学区外的学生来我们这里读书，因为学校有美术班，共同对我们基础小学代表最大的敬意跟谢意。你们6年的培育，我们会好好的传承，传承为了奠定永续的发展。美术班、国乐团、口琴社、刚刚的扯铃，以及我们的田径队等等，包括同学们在国语文竞赛很多很多的成绩，我就不一一再讲，都很感谢国小，很感谢各位家长，很感谢社区对学校整体的支持。因为教育是整体的，教育是社会、学校以及我们家长共同来努力的，在此表达最大的敬意跟谢意。来介绍我们这一次代表校友回娘家的我们历届的毕业生，包括第一届开始美术班已经有30年，我就按照这个名单，因为他们刚刚都有到。第一届有我们张义国教授，他是在中台技术学院，他已经在离开了，因为他们学校还有事。不过我也在这里宣告，大概在我们的校庆4月4日，明年我们会真正的把所有的校友都请回来，等下咱不用哭了，画咱的文化，画咱南岛的美丽，甲未来发展。第二届我们黄建树主任是草屯国中的学务主任，他也是今年师铎奖的铎主，更是非常优秀的一位美术老师。第三届潘黄嘉琪老师，潘黄嘉琪主任，他是延丰国小的总务主任，啊，请坐。第四届李少林，啊，第三啊，李少林主任是在我们康寿国小的教务主任，我们特别请他们回来，代表各界，啊，代表各界。然后第五届石松
曲老师啊，不是，这是警政单位，警政单位，台中市警察局二分局的。你看我们美术班也跑去警察了，哎，这个多元发展很好，我们的警政安全就会越来越美感。第六届吴玉生草屯镇公所公务科科长，你看跑到公务界去了，为国家建设努力，越来越漂亮，越美丽。接着是，陈桂冠，陈老师，我们康寿国小的注册组组长。特别为什么把他们在前面介绍，就是又要由他们来当成我们的校母，来发展南投国中的未来。等一下在十点钟，我会在图书馆来再做一个宣布。那我就来介绍今天与会的贵宾。来了很多好朋友，也来了很多关心南投的好朋友。我就从我这边开始，代表南投县政府莅临会场的林秀威林督学。大家好。接着我们家长会代表所有的家长张国堂张会长。南投县议会非常关心我们的林丽如林丽媛，先介绍他，不是说比较年轻啦，是因为他做最久，因为很冷啊，我今天穿这样是为了表达我还可以啦，因为这个衣服是家长会送的，不穿带对不起家长。我们赖院协赖议员，谢谢。接着是我们陈汉丽陈议员，宋怀林宋议员，他也是我们的家长啊，因为他的女儿也在我们学校，他没有来我会威胁他，没有开玩笑的。县议会秘书长陈国忠陈秘书长要选南投市长。我们代表林明珍林议员林立法委员林黄书涵黄主任，我如果再说林书涵他就赶了回家。还有我们马文君马立伟的在这边我们挥挥手好朋友，我们景阳叶景阳欢迎你欢迎你欢迎你。接着我想我就按照这样的一个顺序来跟大家做介绍，我们陈文燕陈前校长陈前局长，大家好。好，接着林宏盛林前校长，我们南投国中张中昌我们张前校长，代表国立高中来了我们黄国轩黄校长，这个要介绍一下，我外来音量的可以搞成叫狗，他说通通去了，如果以后南投国中我不能南投高中考不上的再来找校长，我带你们去。你还有机构大家都看。达德三公学务主任刘主任。大家好。南投高三教务主任我们赖又廷赖主任。南投市公所社会科科长陈吉良陈科长。文山国小陈景元校长，这个是学弟哈。条件国小严永林校长，大庆三公会计主任林秀珍林主任，我们南投高中秘书邱明煌邱秘书，也是我们的家长，谢谢谢谢。武义高中人事主任黄天明黄主任。竹山高中图书馆主任陈旭光陈主任。北山国中魏静玉校长赵通。张和里里长张信珍张里长。草屯三公教主任张瑞杰张主任。中兴高中补校主任白瑞龙白主任。平和国小吴景谋校长，好贪呐、啊！
侨泰高中副校长吴定欣，吴副校长。自由时报我们的好朋友谢建玉，谢记者，他在随便照我们学校了，但是都是优秀的。红人国中校长陈恒旭，陈校长，他已经干了，干。张义国，好。银台高中图书馆主任高主任，好，谢谢，他也是校友哦，谢谢。康社，这个介绍了我们的毕业生，水里三公杨运兴，杨主任，好，谢谢杨主任了，那么远。德兴国小总务主任刘丽琴，刘主任。新丰国小吴雅玲校长，我有看到吼，刚刚哎。漳河国小张文兴校长，张文兴校长也是我们的家长。漳河国小主任吴正聪，吴主任。荣誉会长蒲志明，蒲会长，我们校长在那边啦，好，欢迎。荣誉会长曾金元，曾会长，还有本校的所有委员家长，一起欢迎你们。漳河国小会长，我们的市民代表王胜华，王会长，王代表。这里应该没有漏掉。好，我们赖威严赖大师来了，你是也通爱了，你就通。这个开玩笑。不过教育要充满了乐趣，教育也要充满了创意的，好，要我个人是觉得这样。那同学们可以坐下了，不然你们等一下会骂校长，讲那么久。好，先请坐，但是坐下要有坐下的规矩。